Hello， 大家欢迎到 Game Page Care。11月嘅16号喺 Switch 上面就会推出呢一只第一款 Pokemon 嘅 RPG 游戏 Pokemon Let's Go。不过买之前咧就睇一睇呢一条片，等你更加深入咧去了解呢一只游戏。到时真系玩嘅时候，唔使盲中中两头摸啊嘛。游戏嘅内容就系要玩家训练小精灵，然后挑战不同地方嘅道馆掌门人，赢出佢哋嘅胜章，然后挑战四天王，踏上精灵掌门人之路。虽然它是一隻全新的游戏，不过故事的背景都是围绕第一代，亦即是关刀地区的版图。如果玩过四色版、金银版又或者水晶版的你，对这个版图绝对不会陌生。版图虽然是最旧，但就加入了很多新的元素下去。玩家进行战斗的时候，可以选择将小精灵进行 Mega 进化，而且将喷火龙进化成 X 定是 Y， 你都有得拣。到时的你究竟会用神兽啊，定系用御三家呢？除了 Mega 进化之外，阿罗拉形态的小精灵亦都可以在这只 Let's Go 上面出现。这一款游戏有一个几特别的模式嘅，就是我哋一开头选的小精灵，即系比卡超，又或者伊贝，咁佢哋咧系有一个拍档嘅技能嘅。咁呢啲拍档嘅技能，其实咧就系学翻佢嘅进化形态嘅招式，咁即系例如水伊贝啊、雷伊贝一啲独有嘅招式咧，伊贝已经系可以学识啦。只要大家玩嘅时候揾一个 NPC， 就可以随时跟变咧你想学嘅招式。既然记得做 RPG， 咁啊梗系得升 level 噶啦。官方之前咧已经一早讲到明，已经取消咗呢一个野外对战系统噶啦。即系话我哋遇到啲野生嘅小精灵，过往喺黄版嗰啲咧，我哋可以进行对战，然后咧令到自己嘅小精灵咧等级提升嘅。但系同 NPC 对战嘅系统咧就依然保留。赢咗之后，我哋嘅小精灵亦都可以获得呢一个经验，而进行咧呢一个等级嘅提升。咁如果我哋唔透过对战，仲有啲乜嘢方法可以提升我哋小精灵嘅实力呢？咁就系透过捉小精灵。咁我哋喺野外遇到一啲野生小精灵嘅时候，咁我哋对佢进行捕捉，捕捉成功之后咧，我哋身上嘅小精灵就会每一只都能够获得呢一个经验值。所以到时大家要升 level 就乜嘢都唔好理啦，见小精灵就捉啦。嗱，只系透过捉小精灵就可以升 level， 但我就觉得偏离咗小精灵原先嘅设定。透过战斗获得大量嘅经验，而提升小精灵嘅等级水平，然后学识新嘅招数，又或者咧获得进化嘅机会。咁呢一只 Pokemon Let's Go 其中一个嘅卖点就系可以两个人一起玩，只要拆一个手掣俾你嘅朋友，就可以一起畅游呢一只游戏。两个人一起玩嘅好处就系当你遇到小精灵嘅时候，大家可以一起掉精灵球，而增加呢一个捕捉小精灵嘅几率。除咗呢一点之外，喺对战嘅时候亦都可以两个人一起进行，系两个玩家打一个 NPC。仲要唔系玩家同 NPC 一人一枪，系你玩家进行两次攻击，然后 NPC 进行一次，咁样为之计一枪。除了战斗紧张的玩法之外，亦都有一些轻松娱乐的模式的，例如好像同比卡超在玩下 Give Me Five 啊。但如果你叫我日日都是这样做的话，哇，这样就攞命咯。透过这些互动，可以增加彼此和小精灵之间的感情，亦都可以好像一些育成的游戏，定期摸下佢啊、手仔啊、头啊，令到佢开心一下，或者玩下佢条尾，玩下佢只耳咁样。呢一啲咧都会增加小精灵嘅好感度。除此之外，你仲可以咧帮自己嘅小精灵扮靓，摸下佢个头，好似帮佢洗头咁。然后比卡超咧就有头发出嚟噶啦，咁啊可以创造好多唔同嘅造型，甚至乎你可以俾顶帽佢戴啦，或者咧要比卡超咧着衫都可以嘅。所以咧，我而家先至知道，原来小智嗰只比卡超系光头嘅。咁相信大家咧喺好多宣传片里边咧都会见过噶啦，咁就系咧一个小精灵嘅公园里边咧就有好多同类型嘅小精灵，咁啊会跟住你尾嘅。咁其实呢一个游戏嘅玩法咧就系你喺三分钟嘅时间里边不停咧收集呢一啲嘅小精灵，然后咧将佢带到去终点。咁越多嘅小精灵就会有越多嘅糖果嘅。咁但系玩嘅时候咧就要注意啦，因为咧系有好多其他地面系嘅小精灵咧走上嚟搞搞震噶。会将你辛辛苦苦召集齐的小精灵咧，一夜打散晒佢哋，同埋唔同嘅小精灵，佢哋嘅移动速度咧都会有唔同嘅。例如影片当中啊，咁佢哋玩紧嘅小精灵咧就系美露坦，咁佢嘅移动速度咧系好慢嘅。如果训练员跑得太快嘅话，啲美露坦咧系会跟甩咗嘅，咁啊又要走翻转头再收集过，所以都算系咧一个几有技巧嘅小游戏嚟嘅。
咁呢只 Pokemon Let's Go 系可以同我哋手机嘅 Pokemon Go 进行呢一个跨平台嘅连线。当我哋喺 Pokemon Go 传送咗小精灵去 Let's Go 之后，系会有 Candy 咧俾翻我哋嘅。当你玩紧 Let's Go 嘅时候，有啲小精灵，无论你点样遇、点样捉都捉唔到嘅时候，你就可以透过 Pokemon Go 而传送落去 Let's Go 嗰一度，令到你喺 Let's Go 拥有呢一只小精灵。甚至乎你去到樽颈位唔够啲 NPC 打嘅时候，你可以将 Pokemon Go 原先拥有极强实力嘅小精灵传落去 Let's Go 嗰度，然后咧辅助你喺 Let's Go 嗰度进行战斗。不过大家记住，每只小精灵嘅传送只能够进行一次嘅啫，而且同 Pokemon Go 应该都系一样，传到过去之后咧 IV 值系会有改变嘅，而且唔系就咁传送过去就得，传到过去之后你仲要再捉多一次。过到 Let's Go 的小精灵是会停留在一笪地方，你是可以随时入去探望他们的。而且进行了跨平台连线之后，在 Pokemon Go 那里还会得到这只全新的小精灵幻之宝可梦美鹿坦。这只游戏有一个附加的周边产品，就是这个 Pokeball Plus。它的作用分别有两个，第一就是可以当 Joy-Con 这样用，等你不用揸住个手掣，真的揸住个精灵球，更加有这个小精灵的真实感。你还可以放一只小精灵落这个波里面，然后带它出街，感觉就好像带了一只小精灵当宠物这样。之后你摇下它、揈下它，它就会出声叫的了。除此之外，这个 Pokeball Plus 当是这个 Pokemon Go Plus 来到使用的。如果你有预订到这个 Pokeball Plus 的话，它还会送一只梦梦给你。Pokemon Go 的梦梦是不能够传送的，所以如果要在 Let's Go 上面拥有梦梦的话，暂时只得这个方法。以前过往的旧版本就有小茂在左头左势， Let's Go 也一样，有人取代了小茂的角色。咁佢做嘅嘢同小茂咧系一样嘅，嚟呢一个经典场面，啱啱攞到小精灵就即刻打翻场先啦。除咗有新人物登场之外，亦都有咧一啲经典嘅角色出现嘅，例如火箭兵团啦、武藏、小次郎、喵喵怪，相信咧大家都唔会对佢陌生噶啦。另外，传说中嘅训练员青绿同埋赤红咧都会喺呢一只 Pokemon Let's Go 上面出现，而且睇个势咧，我哋系可以同佢对战添噶。青绿咧就喺某一个城镇里边咧相遇嘅。而赤红根据后面的背景就是一个野外的地方，终于有得和传说中的训练员对战了，真是兴奋了。另一个就是和赤红和青绿同期的训练员小蓝都会在这个 Pokemon Let's Go 上面出现，他真的比传说训练员还更加传说，因为是极少有他的出现的。而目测他身处的背景，相信推测就是在这个超梦梦的洞穴，即是华南洞窟里面会和他相遇的，到时有机会要打赢咗佢，先有得捉超梦梦啦。咁玩家同玩家之间咧，系可以透过交换啦，同埋咧呢一个进行对战噶。情形咧就好似以前黄版咁样。到时大家如果想拥有紧鬼，又或者副敌嘅时候，就要用游击立，又或者鬼师通咧进行呢一个通讯进化咧，先至可以进化得到啦。咁佢里边咧就有一个巫婆嘅 NPC， 咁你只要揾佢咧，佢就可以帮你祈福。而喺限定时间之内，你所选择嘅效果就会咧决定你之后遇到小精灵嘅性格。咁呢啲小精灵嘅性格咧，系会影响到呢一个小精灵嘅能力值啦，同埋咧佢呢一个中意食乜嘢树果嘅口味嘅。嗱，好似呢一条影片当中啊，最终佢哋出嚟嘅效果咧，就系小精灵会呢一个怕寂寞啊，怕寂寞嘅小精灵能力值上面咧就系攻击力咧系会增加嘅，咁不过防御力咧就会降低。至于中意食嘅就系辣味嘅树果，咁所以到时候大家除咗升等级之外，仲要研究埋咧玩树果、玩性格。又或者到时要去捉超梦梦啊呢一啲神兽嘅时候，都系谂住一下 kill 对方噶啦。咁啊，横掂都系咯，企个肚，等佢性格咧系怕寂寞嘅，将个攻击力谷到最尽。嗱，游戏嘅基本操作啊、玩法啊，大家都好熟悉。不过同时，佢加入咗好多新嘅元素落去，究竟玩落嘅时候系点咧？咁啊，真系要到时先知啦。冇咗野外对战模式，又会唔会令到你对呢一只游戏嘅好感度大打折扣呢？定系还是你已经习惯咗 Pokemon Go 嘅玩法？觉得呢一个新模式好吸引呢？我自己咧就系 Pokemon fans 嚟嘅，咁再加上佢呢一只游戏咧系可以同 Pokemon Go 互动嘅，咁我自己亦都有玩 Pokemon Go， 咁所以呢一只游戏咧我系一定会玩嘅，而且我仲已经一早预订咗添，仲系呢一个特别版，或者到时咧拍个开箱俾大家睇一睇啦。今次嘅游戏介绍就嚟到呢一度，中意嘅就俾个 like 同埋 share 条片俾你嘅朋友睇，下次再有新 game 都会咧做一个事前嘅介绍俾大家听嘅，咁我哋下集再见，拜拜。你右边膊头有只白色嘅手啊！